看十秒钟。好，不管有没有写完，请继续看黑板。所以这就是我们所讲的。所以就是我所讲的混合物的分离，啊，这非常的重要，混合物的分离。接下来我要讲的是，物质的分类，我们是标第几大点？第三，对不对？我们是标第三大点嘛，对吧？好，第四大点，物质的变化。变化分成两大类，第一大类叫做物理变化。跟我念一次，物理变化。物理变化，请你帮我写这样子：固体、液体，还有气体。然后画箭头。画完就把笔放下，然后专心听。给你20秒。好，比方下，看黑板，不管你抄完了没？固体变液体的时候，我叫它什么？固体变液体，这个期间它的过程你怎么称呼它？固体变液体，比如说冰块变成水，啊，什么化？融化，很好。好，固体变液体叫做融化。不要抄，笔先放下，全部听懂再一起抄。哎，那个谁呀？啊？好，液体变气体嘞，水变成水蒸气。蒸发，或者是你直接叫它气化。气化有分成两种哦，啊，气化有分成两种，第一种叫做蒸发，第二种叫做沸腾。第一种叫做蒸发，第二种叫做沸腾。什么叫蒸发？蒸发是缓慢的反应。慢慢来的就会蒸发，对不对？那什么叫做沸腾？叫沸腾就是剧烈哦，超级霹雳无敌暴力的哦，剧烈，可以吗 ？OK OK OK 哈、哦，哦，气化沸腾这两种，那再来固体变成气体叫做什么？固体变成气体，比如说干冰，它拿出来是一像冰块的东西，它会马上变成气体，那叫做升华。好，固体变成气体就是升华。到目前为止听懂没有？可以吗？好，先抄到这边。